弟弟叫吴大嘴皮皮，我妹妹叫什么名字吗？吴大嘴皮皮，吴大嘴皮皮了，我上课吴大嘴皮皮，吴大嘴皮皮的课吴大嘴皮皮。太阳花妈妈怎么讲？吴大嘴皮皮。雅雅念一次。雅雅不不，雅雅买头，雅雅买头。你跟谁学的？他跳舞的是皮皮，哥，我不是大皮皮吗？哎。那互相保留证据嘛，你要保留那个证据没关系，你就拍，但是你那个东西先给它拆掉，好，那个电先拔掉，好不好？你这涉嫌到什么东西吗？你赶快去拆，你不要再拍我，我有权利哦。你也在录影嘛，好不好？你去拆了，赶快去拆了。哎，我知道我会去拍。先生，你刚刚就在，我不知道你叫什么，我刚刚那证据忘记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就直接拔掉，好不好？你要窃占公家的所有电。所有财产，好不好？你不要随便乱用那个字叫窃占哦。你先把它拆掉，好不好？村长，村长现在是有很礼貌性的跟你讲，你让你拆掉，这是你的现场。两个啦，一摊木叶等我来。
金秋年八月二十八日，吉吉良时，中华民国全国得到吉安市佛台殿发挥发挥圆满，今由本科功德主带领将佛会向善事引领，佛法天神恭请五佛大菩萨降临，恭请救苦大天尊降临，恭请南无地藏王菩萨降临，恭请观音大士降临，诸佛下我礼拜，普济当地无数男女孤魂顶上，普渡一佛大德，祈求合会平安，众生是因德，清净一足。恭请诸菩萨降临，诸行法师，求全民平安。台湾平安。比如瘟疫消除，众生是平安如吉祥，一同最敬礼，请走下个上香，再上香，三上香，四上香，请全体掌声向我。好，来，请咱的朱婆婆，好，来掏钱哈。好，来，请咱朱婆婆，真是啊，一道平安如吉祥。啊，咱处处啊，咱的灵山啊，天坛，一道这个龙袍大殿顺利完成哈。恭请，恭请降临，驾驾驾驾！来，一道最敬礼，上香，再上香，三上香。好啦，啊，请咱的啊，等等的吼，迄、那个背地啊，迄背背啊，手甲提起来吼。个干爹娘，阿美族语怎么翻译？阿里半古音啊，你说口鼻怎么讲？啾啾安，咕咕鸡。吹喇叭怎么翻？咪吱吱，嘟棒啊。打手枪的动作怎么讲？啊？米苏拉苏，你们那个做爱怎么讲？米阿里，很爽怎么讲？阿苏爱 ，A 片阿美族话怎么翻？阿里拜都阿苏。
来，大家相信还是一道一分钟，再一分钟，三分钟，好来，再请啊，咱再坐专心上来，好来，好来，请咱到时间好，好来。再向啊，咱人工互动。祈求啊，咱福慧圆满哈，咱普渡啊，一福啊，圆满成功哈啊，今有本科总共结束啊，咱满天概念啊，将一方神事明辨啊，见彼老衰啊，恭请咱啊，五佛菩萨降临，五救苦大天尊降临，地藏王菩萨降临，啊，咱观音大士降临，啊，恭祝啊，咱发挥圆满，众生事啊，平安如意吉祥。来，全体做敬礼，请到先啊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开破大天内邪破啊！射里面内射怎么讲？射在里面怎么讲？啊，妈，怎么？呵呵这这阿姨在偷听啊？那个阿姨在偷听。对呀，射就是
Masyarakat Sarang. 再一次。Masyarakat Sarang. Masyarakat Sarang. 哎。干爹娘，那个德鲁古话可以怎么做翻译？那个泰鲁格族话，跨山小怎么讲？马努卡达安苏。泰鲁格族话，超级白怎么翻？泰亚根努比比苏。你这样。什么事情？你为什么要上网？什么事情？为什么要上网？什么事情？你应该知道啊，是你上的啊。什么事情嘛？那要问你啊，是什么事情啊？你找我干嘛？就是你上网的啊。上什么网？我放林依龙怎么了吗？啊？没有，我说我烧乐视啊。你烧乐视，然后呢？是你上的吗？怎么了？我女儿跟我讲的。你现在什么事情？我有影响到你吗？你们整个空气都是那个味道啊。是吗？对啊。那你死了没有？然后呢？那你为什么不讲台语？那台语不是更毒吗？你去检举嘛。你要去检举啊，你都来这边拍了，你今天是来，那你为什么不去检举呢？你今天是来恐吓我吗？我没恐吓你，我从来不会去恐吓人。那你就回去了嘛。可是重点是，我烧的有比台里煮吗？我先问你。卫生局说可以烧塑胶吗？我问你嘛。我烧塑胶吗？有可以烧，有没有烧衣服？那都是有毒物体啊。你那是木头吗？可是这里那个是我自己烧，我在我家烧，你烧整个飘到整个部落整个操场都是，从昨天我闻到现在真的不舒服啊。从昨天没有，我昨天没有烧。你现在要干嘛？我只是问一下你，你现在指责我是吗？为什么不能po文？你为什么？这是所有公民的权益嘛。啊，对，是没有。你现在来恐吓吗？我没有恐吓你，那你为什么不po台你的？我为什么不能po文？你为什么不能po台你的？你强迫我做什么？我没强迫你啊。那请你回去嘛，离开嘛。你都已经破我了，你有什么不破台你的？我有指名道姓吗？是没有啊。我有拍门号吗？是没有啊。那你还不谢谢我啊？你要收罚单吗？你要收罚单吗？你要让我收罚单吗？你要收吗？那请你离开，好好回去灭火就好了。什么叫灭火？那你去叫台你去灭火好不好？你先讲台，你再来。我现在打110报警。你打，对，你打，现在打，我等。